宝贝快乐启蒙。一辆搅拌车开了过来，搅拌车放下了支撑腿，展开了机械臂。它这是要做什么呢？突然，搅拌车喷出了很多混凝土，混凝土慢慢聚集成了一个鸡蛋的形状。最后竟然变成了一个闪闪发光的金蛋。旁边的挖掘机非常好奇，他想打开看一下金蛋里面是什么。嘿，嘿，砸不动啊！哎呀呀，挖斗都砸烂了金蛋，还没打开啊！过来！这是谁在说话？原来是多功能车啊！它能打开金蛋吗？多功能车拿出了它的超级钻头，它加大油门，向着金蛋就冲了过去。棒了，金蛋里面还藏着一个金挖斗呢，